哎，你好，大哥。就是我能不能有一片树叶在你们这里换饭吃的？什么？叶子换饭，今天挑战的是。不过我在开啊，对完了，难得，完了，这辈子是离不开酒了，每天喝酒。我自己来，没事，我自己来就行了。我们先碰一杯，好吧？好，来，好，谢谢啊。没事。我刚刚就是看到那叶子啊，这是你雕的？啊，我雕的。你这可以啊，是专门做这个吗？没有，就雕着玩的。雕着玩都雕这么厉害？我是拿它来换饭的。这个不简单。还好。哎，我感觉是的。好，我感觉你这个眼睛戴的更像成功人士啊。没有，还好。哪里还好了？你做什么的？你做什么？你做什么呢？我就做这个。这个？对，就你刚刚应该用了吧？我用了毛巾。对呀，我就做这个。你做毛巾的？对。那你这毛巾挣钱吗？这个东西？挣钱啊！你刚用一条，我挣3毛钱。用一条3毛钱。对。用一条3毛钱，那你也没多挣钱啊，一天。我又不是这一台，我周围铺了400-500台，我一天要将近用掉1万多条。1万多条？对。那你这不得了嘞！还行吧。你这个就只铺在饭店吗？没有吧，应该。其他场所都铺的。你像一些中高端场所，包括娱乐场所，KTV、酒吧。谢谢啊。龙虾。好。有他铺的场所会比较多一点。对。对。那你这个
商家为什么要让你放呢？我这个是免费放的。免费放呢？对呀。免费你靠什么挣钱啊？我刚刚不是跟你讲了吗？每条用1条我挣3毛。哦，有点喝多了，我感觉好像你在跟没有对牛弹琴。没有，不是。来，走一个。来。其实我一开始也不容易。你像电视上也打过螺丝，保安也干过，对吧？也跑过外卖。后来的话就做餐饮嘛。餐饮的话，我最高峰，你猜一猜，我做到1年做到利润多少？多少？我做到了100多万。100多万。对呀，后来因为这个你也知道，就是大环境嘛，口罩关门了，亏了100多。亏了100多。对。那你后面怎么又起来了？现在？后来是因为口罩开放，我姐就做餐饮嘛。做餐饮就是我正好我姐认识一个朋友。然后我就做了这个嘛。去年也买了房子，在杭州。杭州买了房子？对。杭州房子不便宜吧？还行吧，我